大家好，我们是大大叔中中文文，文为什么怎么又还每个人的是一样慢？速度都不一样呢？我是那种哎，很急的，我每次对，我也有你很急了是点急。吧？其实我每回都嗯跟着理查老师的节奏在走，他会慢慢的，我就会把自己越来越慢，越来越慢。啊，我发我们要现你不怎么年轻化，我们要说的，快一点。对我发现笨叔不咋说的，他偷懒。我说呀，我想很着急啊，大叔嗯中文 OK 了。对对，好好好，今天我们要聊些什么呢？其实今天我中午没有睡觉，所以我特别困，嗯，所以我也想聊一些劲爆的话题，让我能清醒一点的哦，话题。好好好，啊，有什么我们可以帮助灿叔的呢？有有什么可以为有有，您服务的地方？大家发现今天很奇怪，嗯竟然是我在主持，对，所以嗯我今天这一集主要做一个主持人，我想挖一挖两个老师，因为他们两个都是当过真正的老师的，我没有当过，所以我想挖一挖他们有没有一些，比如说比较奇葩的学生，特殊的教学嗯经历。其实上回笨叔给我透露过一个，让我特别特别好奇，我就期盼着，哎，今天快点到来，让我赶紧今天就是吃这个瓜。为了今天的节目，就是为了背书这个对对这个对，奇葩的事情所找的主其题啊。我们就其实我在想一想，需要把这个直接嗯爆出来呢，还是放到后面呢，留点悬念比较好呢？要我酝是这样想，酿一下呢。因为这个事情嗯可能太劲爆了，嗯怕把大家吓嗯，着，所以我们先从吓跑了。理理查老师开始，先说一下，就是你教过的学生里嗯，面，让你印象比较深刻，对。是比较不怎么好方面的那种深刻，不是学习特别好，而是哦，让你所以觉得好吃惊。对，灿叔，你问的不是那种非常用功努力的学习中文的人，不是，是要不是，这个是大多数，但是对对灿叔想对对，知道这种有劲爆一点，就是让你吃惊，可以是好的吃惊，可以是不好的吃惊，都可以。我喜欢不好的吃是，惊。对，灿叔已经告诉我了，他要不好的、嗯不好嗯，的那种爆料跟那种对对嗯对，吃惊的这种学生。好，嗯那其实我教过蛮多学生的，以前嗯是在教英文，所以在补习班、在学校也教过很多奇葩的嗯学生。嗯那这一两年有教中文之后，我也遇到非常多奇葩的学生。那我先嗯，举第一个个案，不好的个案。好的，这个学生是算是家教学生，我教他英文，哦，哦，在台湾的学生。那这个我每次跟他上课的时候，我对学生特别好，我都会请客，请他们喝饮料，所以就会请那个外送的送好喝的饮料来，边喝着饮料边上课。那这个学生很奇葩，他每一次上课都会好像嚼着什么东西，津嗯，津有味。那也不是口香糖。那你知道，身为老师专心在上课，也没有特别注意他在嚼什么。你就坐在他边上是吗？我坐在旁边，然后我啊，就很悠闲。我喜欢上课的气氛放松啊，就是很放对，松，很舒嗯适。所以嗯我都是这样边喝着饮料，然后说，哎，这个文法怎么样怎么样啊？这个名词加动词啊，什么这个关系代名词什么什么。然后他这个学生的习惯就是边听边嚼东西。然后就吃弄一弄，吃一吃又咬一咬，你没说给我了也来一点。我在想他在嚼什么牛肉皮还是什么东对西。对对，那后来我真的受不了了，因为呢他在嚼东西的时候都很会发出吵啊，声音来。对对，对，你们叫什么嘴？吧唧嘴，吧唧嘴啊，吧唧嘴。那个我特讨厌那种声音，特别讨厌。那种声音我没办法上课。有一次我真的受不了，我是很尊重学生的，但是几次之后我真的受不了，我就问他说：“你到底在吃什么东西？你到底在咬什么东西？你今天一定要告诉我，给我个交代，你到底在嚼什么东西？”他说：“老师没有啊，我就嚼我的脚皮呀。”然后我就什么？我脚皮呀，不是他把自己的脚皮给抠下来吗？就脚上的皮吗？干皮啊？对，我就说。脚皮怎么回事？你今天好好的告诉我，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他有多少脚皮？他每节课都能嚼，嚼不完的脚皮。他说：“老师，因为高中生嘛，高中生在台湾高中生对，在台湾啊，就是因为气候的关系，很多高中生都有香港脚啊，因为气候潮湿，很痒，对，然后脚会特别臭。”会特别容易脱皮，因为高中生他穿鞋子要穿一整天，读书一整天，对对对，然后又有时候打球，男生嘛都打球什么的，很容易香港脚。那他
偏偏就有很严重的香港脚。那你之前没有闻到吗？他的香港脚是属于比较优质的香港脚，是只有脚皮没有臭味的那种。太重口味了，这个故事。我们再重口味都听过好不好？之前当兵那个重口味，这个是小 case 了。对，因为理查老师刚才在形容就是这个嚼劲，然后吧唧嘴，就很细节，然后有那个画面就出来了，就有一点现在有点撞击的感觉。然后我就想，我就回想这几次上课，的确他就是盘着脚这样子，然后就是这样，随时都有好像有东西可以嚼的那个感觉，而且还吧唧嘴，那种感觉。不是他表情很开心的样子吗？没有，就是他很专心上课，好像有个那个甜点在手上可以咬，这种边咬边上课这种感觉。我说。我跟他说，你的意思是前几次上课你也都是这样做吗？他说对啊对啊，老师你今天才发现吗？我说对啊，我今天才发现啊。我说那你演示一次让我看一下你到底在做什么。真的吗？你要让他演示，他把脚皮撕下来，他就直接把脚给举起来，然后就开始扒，你知道吗？就开始扒他的脚皮扒下来，然后还流血。关键脚皮是扒到流血了。因为香港脚严重的人是扒到已经一种习惯、一种兴趣、爱好。因为我其实小时候听一些孩子小时候喜欢吃手，吃手能带给他安定感，就是很安全感。他可能是不是吃脚皮也能让他比如说对缓解自己心里的不安吗？学习没错没错，而且我小时候我可能4、5岁的时候我吃过鼻屎，就是。被说因为小时候不懂事，那个时候就是对，然后就觉得咸咸的味道，然后就还挺有滋味的，好像咸鱼一样。笨叔，你知道你是有很多女粉丝的，你干什么？你干什么破坏大家？但是长大之后觉得很恶心啊，对，所以小时候但是掉粉嘛。不过变叔这个我同意，小时候我觉得大家的童年。大概都吃过，可能都吸溜过鼻涕虫，应该是有吸过。对，就是不像变叔真的吃这样哇，这样吃。没有，变叔只有你哦，我们是只有。不是这期这么重口味的吗？真是，只有感冒的时候会这样，然后把鼻涕吸进去，然后就吃掉了。对，这样。但是我们应该换一个学生了，不然听众都走光了。我还没有讲完了，我还没有讲完。我还听了结局，为什么这个学生后来怎么样？他被发现他的秘密之后，对，然后他就说好，老师我演示给你看一下，他就拍腿，然后他就开始把一个脚举起来，就这样很优雅的扒脚皮。那他每次扒的脚皮是大小不一的，然后而且有些还渗着血，因为不是他一次要扒多少脚皮？所以他说老师你要吃一点，你要尝一口吗？不是，没有。不过我认同灿叔说的，有些人是透过一些习惯动作来减缓自己的压力，尤其是在台湾高中生的升学压力特大，所以他们纷纷会创造出自己的习惯来减缓自己的压力。对，那所以那天我才彻底的发现，为什么他都在嚼一些东西，发出那个声音，原来就是在咬这个脚皮。然后这个同学说他以前就是大概高1、高2的时候还有收集脚皮的习惯。他说他高3戒掉了。我说你这个习惯真的以后不要被收集别人的脚皮还是自己的脚皮。对，我觉得他可能是想说，如果脚皮撕完了，他还有储存，还有不行，太重口味了，还有存货。但是我跟你讲，我觉得 OK，我比较排斥的是脚臭味。我比较不排斥。当然，上课那么近的，上课如果有一股哇，这个学生有时候会放屁，所以我也觉得我比较讨厌味道，所以他有时候会这样突然，怎么突然上课有一股是我的饮料吗？还是我衣服我有洗啊？我就闻一闻，我有洗啊。然后就是说，老师我放屁了，他还会自己承认，老师我放屁了。然后我就说啊天哪，我就说我去外面透气好了。我也有这个课堂放屁的学生，而且就是我好像以前跟茶叔说过，就是我是在一个就很小的房间里边跟学生1对1的上课，然后机构里吗？那个在机构里是在机构里，对，机构里，然后
那个时候是跟好多外交官上课嘛，那个时候然后有的外交官和他的太太要一起搬到中国，所以有时候他们会一起上课。然后有一次我跟一个外交官还有他的太太一起上课的时候，然后这个太太就放了一个屁，然后那个太太就特别不好意思，然后就说：“哎呀，太不好意思，对不起，对不起。”然后他的先生说：“没关系，我的老师是一个特别好的老师，他才不在乎这个。你尽不信我管放，给你试没关系试看。”然后他也马上放了一个屁，然后然后那个房间还是关着门，他们坐在门的那一边，我坐在教室的里边。你在下风的方向是吗？那个臭味你就是顺风。吸纳所有的吸收了臭味天地的精华。对，然后那个学生说：“你日月精华看我的老师，你看他真的不生气，他不在乎的。”嗯然后虽然我这个你很知道那个在乎屁很臭，但是我也不能捂，然后我还要那个表情不是，我微笑说是特别能啊佩服没关系这个外交官的一点，就是他凭什么想放就放，放屁怎么呢？招之即来的吗？灿叔不，我跟你讲，学生特别自在。如果这个老师让他很自在的话，我那个学生，他放屁每次都说：“老师，我要放屁咯。”还会说啊？我就说会不会很臭？他说我不晓得，然后就噗一声，大概可以持续7-8秒，这是他的专长，他可以放很久的屁。然后第一次真的臭死了，第二次再这样臭死了，第三次我就说你再放我就先出去，然后讲完他就真的放了，然后我就赶快冲出去，然后变成以后放屁变成他上课的一个调剂。那就是你对他的回忆充满了这个屁的味道，有味道的回忆。可是我内心的创伤很严重，就觉得怎么上课是应该是充满热情的事情，怎么伴随着一股气味？对，在现在感觉这个咱们这个视频有点味道了，来冲一下，需要笨叔你来冲一下，来给我介绍一下。笨叔，你有没有比较优雅的例子？对，有没有？我这个没有，但是听完这个茶叔的故事，一下子就勾起我好多学生好多的味道。对，比如你这个脚的故事的学生，起码这个你是学生在你旁边，你看到学生。我有的时候上课视频里边学生就是你就看到他的2只脚在视频里边，这2只脚放在他是用手机上课，但是他把那个镜头是调到另一边。所以我就跟2只脚上课1个小时，只有看到脚，你没有看到人。那你和他说换过来，他是故意这样的吗？我跟他说了，但是他说啊，老师我不想视频，我今天不舒服，但是他也没有关了视频，他就是男生是吧？男生是个男生，对啊，所以他每次上课都只有给你看脚嘛。有的时候也是走路的时候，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一定要开着视频，所以走路的时候我就或者他骑自行车的时候，他就把那个把这个手机放在前面，对，然后我就要不就看着他的那个胸部，或者是看着前面路人一晃一晃的。我感觉也挺佩服他这个学习的这个你看走路都要和你上课，对，就都要上课。但是笨叔，如果有学生在我上课的时候只让我看他的脚，我不会上他的课。对。但是当然不是，我知道笨叔那个不是每一次，但是如果有任何一次他让我看他的脚上整堂课，我会拒绝。对，笨叔不是说过他好多学生都是别的老师不想要的学生吗？对，就好多老师都觉得可能学生这样对我不尊重啊。对于东方的老师会比较我个人蛮在意学生的，就你至少让我的要求不多，但至少我是跟一个人的脸在说话。对，真的让我去教学生，你让我只看你的脚，那我就直接挂掉。对，尤其脚一般我觉得不是。那你这个脾性还挺好，脾气还挺好的。对我来说其实无所谓的，因为可能很多他只要不要扒脚，老师比较在乎这个。对，只要我觉得他时薪给到了，我是无所谓的。可以理解。而且我还说，有的学生可能真的很尊重我，然后就是吃东西的话，他们真的很饿，就会偷偷的这样吃，然后就是用手挡着，然后这样一点一点嚼。我会告诉他没关系，在我的课让你想吃什么，想喝什么，随便。吃东西我觉得都 OK，吃东西可以接受。吃东西我也可以接受。但是后来就可能变本加厉了，就做自己了。我问一下两位，
大叔，如果有学生在你面前吃东西，我们都可以接受嘛，对不对？那如果吃完东西就像我这样剔牙嘛，抠牙剔牙的，边剔牙然后边听你讲课，然后边这样抠，这样可以吗？那还没有这样的，没这么嚣张的学生吧？如果有这样的学生，你们可以接受吗？我不行，我就觉得你我可以接受啊。我看你笨叔没有底线，发现我就是想一想学费就 OK 了。看书可以接受吗？我不能接受，我可以允许你吃东西，吃东西边吃都无所谓，但是你剔牙就是感觉真的实在太不尊重我了吧？毕竟我有一个学生，我已经跟他上课5年了，而且他这个基本上没有什么进步，而且他的课的节奏特别特别的慢，然后他跟我上课的时候，就是他不允许我，他不接受我的任何的意见，是一个德国的学生，他有他自己的方法。多大的人？然后他40多岁了，40多岁，就是我不太理解的就是他跟我上课，但是他不要听我给他的一些提高的意见。然后比如说发音的时候，他一定要像机器人一样，把每一个拼音都发的特别的完美。就说你好，我要吃水果，这样很慢，然后但每一个拼音都声调都发的特别的好。我就上课的告诉他，就说不行，你要听中国人说话，没有这么一个字一个字的说的，我们都是有节奏在里边，有重读，然后2个拼音在一起，你要学这个 tone pairs 啊，这样的都要学习一下的，然后这样你可以把你的这个语速变得更快更流利，大家也更能听得懂。然后他说不行，老师，这是我的方法，如果我不这么做，我没有办法学习。所以这节课可能别的学生5分钟学完的东西，他1个小时才能学完别人学5分钟的内容。所以我是一个很希望我的学生有一个高效的课堂，希望他们真的学很快，学很多。但是就是其实跟他上课对我是一个折磨，因为1个小时我只教了他5分钟的内容，但是因为他每10节课他总是旷课8次啊7次，他只来2、3次，所以我觉得 OK， 那这样你付钱我又有一个问题问2位了啊，问2位大叔，今天如果有一个学生，你提供了他高效的方法，但是他并不接受，他坚持用他的学习方法，那你很清楚这个学习方法只是他自己喜欢而已，对于提升中文的能力跟水平并没有帮助，你们会继续教这位学生吗？范叔你会不会？你给他建议高效的方法有用的方法，但是他却坚持自己的方法，你会教这样的学生？我是一定要说服他的，我不能接受他不听我的。我当老师，我必须你认可我的这个方法才行，不然的话你按照自己的方法来，你来上课干什么？所以我必须怎么样我都要把它掰过来才行。可是这位学生他是律师事务所的老板，他的口才特别的好，你真的说服不了他。那就别上了，别上。OK， 所以你不教的学生就来找我了。对，难怪就是很多老师忍受不了的学生都来找我。难怪那么多老师都受不了，都到你那来了。OK， 那我觉得Ben叔是一定能接受这样的学生，因为我觉得Ben叔可以因材施教嘛，针对不同的就算学生坚持自己的学习法，Ben叔也可以接受，对不对？Ben叔真是宽广的胸怀呀，真是突然发现。不过如果是我的话，我会像Ben叔一样，我接受这位学生，但是我会顺应他的学习方法，去改一下我的教学法，就是我也不会就顺着他，我可能会用他习惯的方法，再另外创造一套适合他的模式。那我也没有放弃这个学生，然后或许我也会看到他这样学习法的一些优点。可是问题是太慢了，比如说这一段就是一个学生读，如果他不想每一个声调我都读得完美的话，他读完这一句话可能只需要这个几秒钟，但是这个学生会把一句话读成3分钟，那这个时候我就会已经是我是觉得对，就是这种死脑筋的，等于说我很着急，我真的想
这节课我想教你一个语法点的，可是我们复习这一句话就已经复习了20分钟，还没有读完，那怎么办？这个其实已经超过我们的这个那个什么了。我是觉得接受范围要一般的，他有自己的想法，其实是没有问题的。他不是普遍的学生，他是一个特例。这种其实就很难教，真的很难教。对，那如果照变数这样讲，我觉得我恐怕也会有个限度吧，我的忍耐。因为他旷课很多，就是他真的他是大老板嘛，有钱，所以他就是总是他跟我上课5年了，我可能比如说上个星期我1个星期我都没有见到他。他也不提前取消，都是上课的时候告诉我说：“老师啊，我来不了了，我今天接女儿，我今天有客户啊。”那你这个时间已经安排出来了的话，他是直接给你钱还是怎么？还是会给你钱？对啊，他给我钱，现在已经有默契了，就是他不出现，我也不会说啊，今天我收你钱了，就自动那 OK， 反正不来上课了。对，我觉得如果对，因为他比较忙嘛，他比较忙，所以变叔刚刚举的例子是上课的形式比较喜欢自由形式的学生，他们上课的时候比较自由，可能对我突然想起来，就是这种比较古板，它其实是比较古板，它不能叫比较自由，但我觉得肯定因为有些学生肯定也比较热情嘛。你们两个有没有遇到过很热情的学生？变数有没有？就有点过火的学生有啊，当然有啊。压箱宝要出来了吗？你是想说那个最劲爆的那个什么？看你自己评估啊，你觉得有，你觉得有。其实这些经历，我觉得如果从那个女生角度来说，是挺不好的经历，可怕的。对我也是不好的经历，有阴影。但是我这个人比较大条的一个人，比如说我小时候这些家里不开心的经历啊，或者是我这个就是这个性侵的这个被性侵的经历，都是变叔被学生几乎要被学生性侵的经历。你是性侵还是未遂？性侵未遂是比较好，性侵未遂。但是就是我想的话就不会想到负面的，我可能会想它是人生经历的一部分，我不会觉得你还是比较能消化这各种情绪的，我发现。所以我给大家变叔这样好了，你1五1十的清楚的告诉大家人事时地物，好好的交代一下。我们应该抱着同情的心情去和他听同理心聆听，而不是说抱着吃瓜这个心情，对吗？真的，对于我们这种没有被学生性侵过的人，其实我们也挺好奇。对啊，这个事情要回到10多年以前啊，那个是2012年，就是变叔你还是小鲜肉的时候，对吧？对啊，那时候很帅啊，就是现在我觉得没人有欲望性侵我，但是那个时候就算你想要也没有人要给你了，对不对？那我是才毕业吗？2012年。那个时候对，就是在美国已经教书教中文教了1年了，就有一些外交官的人脉了嘛。然后就是正好我教完这些外交官，在美国教完之后，他们就是来到中国开始这个工作，然后我也那个时候回到中国了，回到北京，然后在北京有很多使馆嘛，很多外交官，所以我就这个外交官就带我参加一些他们这个外交官的聚会。所以很多其他的外交官就认识我了啊，还有他们的朋友，所以我对这个外交官有时候觉得，哎，他们的这个工作应该不会，就是应该会比较正统，不会做出很多出格的事情，对吧？就是人都是比较正派的，你觉得肯定是对，然后就在一个聚会上。因为这些聚会就是你跟人聊天嘛，他们说啊你是中文老师，那也可不可以跟我上课什么的？然后我就想，哎不错，因为他们这个收入也比较高，然后也相对社会地位比较受尊重，我觉得挺好的，挺优质的生源，我就去吧。然后在这个聚会中间呢，有一个这个我最好不要说国家了，不要说，就是对，有一个这个有2个漂亮的女生啊，然后他们就说他们要一起上课，然后但是他们要在家里上课，我觉得 OK 啊，他们家里是吧？在其中的一个人家里上课，其中一个女生的家里。请问这2个女性的年纪大概多大？年纪是30出头吧
30出头。他们都是外交官的亲人，人，还是他们本人就是？本人就是外交官，对2个女外交官，30几岁的女外交官。然后就是我去到他们家，然后开始都没什么问题，因为上课嘛，就是很正规的，我们就是互相就是上课嘛，上了大概就是1个月，但是1个月之后，其中的有一个女生就说我这个太忙了，我没有时间再继续学中文了，她就退出了。就剩下我跟另外一个女生，我们一直上课，然后就是过了几个月吧，然后我在大街上就是逛街的时候，就偶遇了那个已经退出的那个女生，然后她就说：“哎呀，我在这个中国的任期已经结束了，现在我要搬家回到我的祖国了。然后所以老师，我想最后再跟你上一节课，然后想让你帮我。”画一画书上的重点，这样的话，我回国以后可以继续复习，继续学习，不要忘了中文。然后我觉得挺好的，不疑有他，对不对啊？不疑有他。对啊，就是我觉得应该帮助一下嘛，而且我说我可以免费帮你，因为这个小意思嘛，而且你要走了，我也那个想多帮助你一下。变叔他那个时候说的时候是什么样的表情？是这样？变叔是这种猥亵的表情？没有这个正常的，没有暗示我，就是很正常的出来啊，没有啊。然后就约好时间，我就去他家里，然后那个是北京一个很热的夏天啊，但是他家里有空调，他没有开空调啊。然后我就到了他家之后，他把书拿出来说：“老师，你看看哪里是你在这个你选出来这个章节我应该看的。”然后我说 OK 没问题，我就给他在那儿画这个重点。然后这个时候他就因为我画重点的时候我的胳膊是平的嘛，然后他就是从他的座位站起来，然后走到我的身后旁边，然后他就是说啊，老师，那这个要不要看？这个要不要看？他一边指一边就是用他的身体，就是蹭我的这个身体的部分啊，就是然后那我也不好意思说什么，因为可能我觉得他是无心之举吧，不是故意的要在这边触碰我的身体，对，他也没有摸，就是用他的身体在蹭我，对，然后我觉得有一点不舒服了，但是我也没有达到一个让我特别不舒服的点啊。然后后来他站在我旁边，然后他说：“哎呀，老师，怎么北京的夏天这么热呀？”然后他就说：“我得脱一件衣服，不然受不了。”然后他就把他的那个他就把他的那个衬衫脱掉了。那还剩下什么？上半身还剩下什么？剩下一个就是胸罩，就是也不是胸罩，就是很像胸罩，但是有这个吊带的这样的啊，就是已经很性感的那种，就是很单薄。这个女生女生漂亮吗？以你的审美观，以审美观来说是美女，是大美女啊，是应该是很多人会追求她那种啊。但是不是我的菜啊，不是我的菜。所以那个时候，我就觉得，这个时候我就开始觉得有一点不对劲了，不对劲了，对。然后他说啊，老师，那个你要画完重点，我应该给你看看我的家，就是因为我们一直以前都在另一个学生家里上课嘛。他说给你展示一下我在中国的买的一些纪念品什么的，我要带回我的国家。然后我说好的好的。我就跟着他在他家看，然后有一幅画在那个沙发上，然后他说：“老师，你坐这个沙发上，然后我们一起来欣赏这幅画。”然后我刚坐在沙发上，他也坐在沙发上，他就把他的那个两只脚、2只腿嘛，就这样横过来，然后放在我的腿上，这样就他的腿就把我固定在沙发上，压在那块了。对，然后我就起不来了嘛。然后这个时候，这个女生就告诉我说：“哎，老师，你会不会按摩？”他是用中文说还是用英文说？啊，这个我记不起来了，但是那句话是说了，
我当时就是有一点懵的状态嘛，对就是他就一定说懵，一定懵的。老师你会不会按摩？你帮我按一按吧。挑逗也太明显这个就已经是那个目的很明显了。对啊，所以我就真的不知道怎么办了，因为我从来没经历过这样的事情，我就傻眼了。然后我又不知道我现在应该，我也想起也不是那么方便起，你已经被他锁住了，可能把它碰到地上。对 ，OK，然后我又想，那之前我们上过那么多课都很正常，就是他是不是只是单纯的想要按摩？所以怎么可能呢？单纯想按摩不会把你用脚锁住你的。对，然后就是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办，对我就真的开始帮他按了一下。你帮他按了吗？请问贝叔，就是很尴尬，我不知道怎么解决。按摩哪里先？你按摩哪里先？就是按摩腿啊，因为他的腿在我的近水楼台那个部位就对了啊。对啊，因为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办，一会儿我想问问你们怎么办，在这个情况。然后我当时就是开始冒汗，然后就按，我在想我怎么可以离开这个解脱，从这个情况里面解脱出来。然后那个他再下一句话就真的就表露出他的想法了，他也是在一点点试探，好像。对，然后他就说，老师你想不想看我里边怎么样啊？然后我那时候就已经就是快崩溃了，大脑里边就真的我就想跑出去嘛，又不好意思跑。然后这个时候特别巧的是，搬家的人来了，有人按了门铃，你是被搬家的人救了啊？对，是被就刚好在那一人救了，还是那一点被搬家的人打扰了？就是很幸运，真的，我就是找不到一个解脱的出口，但是突然叮咚，然后他说啊，老师，我得开一下门，然后你等我，他这么说。然后我当时不知道是搬家的，但是他一开门之后，是那些搬家师傅站在门口，然后他就突然就变得又特别正经了，然后他说啊，老师，那个现在我的那个搬家的这个工人来了，他们现在要搬东西，那个老师，那下次我们有机会再见吧。然后就换了一副脸孔，变得特别快。毕竟是外交官嘛，好像什么都没有发生过一样。我就说啊，好，然后我就走了。变叔这样其实是，你这个事情给我的感觉是，当老师也是很危险的工作，尤其是去别人家教书。我以为男老师没有问题，但是没想到，我也感觉好像，要是男老师感觉好像还没有那么危险一样，要是女老师你要换是一个女老师，感觉就特别凶险了。对，卞老师，特别是如果按电铃的是那个女生的其他的朋友，那你就惨了。对啊，反正就挺侥幸的吧。然后，但是这种事情，我觉得男老师也难以启齿，所以他另外那个女性朋友，我后来还一直跟他上课，但是我没有跟他提过。对。那后来你没有再跟这个女学生见面了，对不对？因为他就回国了呀，我觉得他的想法也是，反正我也要回国前留下难忘的回忆，这样。对，我觉得也是破罐子破摔的那种。那肯定不是，我是觉得他肯定对你有所好感呗，像那个啥，对，而且应该有好感蛮久了，我觉得。对，但是之前完全没有体会到，因为他没有表露他的。就上课很正经的，就是很认真学习的，然后那之前不是都是2个人一起上课吗？对啊，所以就因为他2个人一起上课，我就更没有戒心了。后来去他家的时候，对，所以大家还是各位老师啊或者学生啊，就是尽量还是要保持警惕，因为对，说实话，可能你很信任的人也会对你像卞叔这个事件，他幸运的逃离了狼爪，魔爪。那如果今天我就想到按电铃的是其他的，这个女性的其他的朋友，那卞叔就惨了，对不对？或者是按错门铃，但是我觉得就是无论是谁，他去开门那一刹那，我就想好了，就是借这个机会我也要走出去，对，在他关门之前我会出去啊。那可见你当时年轻的时候真的是小鲜肉啊，竟然会对啊，有女主动投怀送抱，那个时候真的，现在我们都是老腊肉了，已经没办法。对，
他在咱们3个人里面还是最年轻、最帅气的。那Ben叔，我问你一个假设性的问题，对，今天如果一样的事情发生在现在你这个年纪，好，就是你今天一样你现在这个年纪去了一个女学生家，同样遇到这个事件，你的处理方式你会觉得有所不同吗？对啊，我就说不行啊，我肯定就这么多年的教学经历之后，对啊，再次遇到这个状况，你会有什么不同？已经老腊肉了，就说啊，不行，我不是这样的老师啊，就会说出来，会直接的告诉他。所以，对，Ben叔，你是那种绝对不会跟学生谈恋爱的那种老师吗？你有这样的原则吗？因为可人老师的原则是不跟学生谈恋爱。Ben叔，你有这样的原则吗？还是说，我觉得我没有这样的原则，只是刚好不是他的菜而已。懂你啊，只是刚好他不是你的菜，对不对？但是我也不是说我上课我就是为了找那个女朋友这样的，对吧？我不是抱着一个缘分，对啊，就是教学的心情，对，就是互相有好感，然后真的有认真的慢慢发展。对，像你学中文的人，毕竟来自全世界各地嘛，有更多机会认识各种各样的人嘛。说不来缘分。对，因为你跟他聊的东西，可能比你跟你认识的普通朋友聊得更深。跟朋友平时可能你都就是保持联系，都没有聊得那么深。跟学生，你上来就是，你今天怎么样啊？你又做了什么呀？你有什么爱好啊？就是为了练习说中文嘛，有时候就会聊到两个人都觉得很有意思，然后你也喜欢这个，我们都喜欢，然后就会人和人嘛，总会对又会连接，对，真的是这样。还有在平台上嘛，很多学生来到这个平台，他们都会找看起来有眼缘的老师，那肯定，所以就找到这个老师，可能他肯定是没有那么多的好感，但是有一定程度的好感，至少不讨厌，对不对？对，像这个Ben叔举的这个例子，我有遇过一次，但是没有像Ben叔这么精彩啦。但是茶叔开始之前，我想问问，如果是灿叔被一个女生用双腿困在沙发上，这个时候用剪刀脚把你勾住怎么办？剪刀脚是勾脖子吧？其实我觉得这个就是真的，就是男老师和女老师的反应估计会不一样，真的是。男老师比如说刚好20出头，血气方刚的时候，要刚好这个女生挺漂亮，可能就从了。说不来，因为我是不一样，我不是你的菜呢。我毕业之后就已经有女朋友，我不存在这种情况。但是换了另外一个人，对，我是觉得有可能的。不过灿叔是实话实说，我觉得我们就是实话实说，真的血气方刚。如果你又没有女朋友，然后你也没有老婆的时候，遇到Ben叔这个状况，有时候你没办法把持自己，就像灿叔说的，就成了也不一定。对啊，这个女生一定是成功过，所以她已经可能试过很多次都成功了，所以她就比较肯定嘛大胆了。对，那灿叔你会怎么处理Ben叔这样的事件？也用剪刀脚勾住对方吗？呀，我感觉要是我有一点怪怪的，对，我未必有。我可能也需要像笨叔一样的运气吧，我也不是一个特别强势的人，尴尬，也不会说出来拒绝，其实会真的会很尴尬，真的会很尴尬。不过笨叔这个，我觉得这个情况有太多可能性。对，我觉得当下会怎么处理，我觉得我们都不敢这么说的这么明白。对，当下会怎么？现在会想的很理智，但是在发生的那一刻真的是傻的。我的意思就是这样，当下你是不是能保持你现在说话的理智，这是很难说的。对，茶叔，你刚才说什么？我好像听到你说你也有类似的经历，有个瓜，对，吃瓜魂爆发。对，我今天没事干，我就吃瓜，我没有经历。我后来教中文2年之后啊，我也遇过蛮多学生的。像Ben叔这样的情况，我遇过一次，就是我也不提国家了，就是一个女生，线下还是线上啊？线上。不是那还好，线上对，所以没有肢体接触的部分没有。那个学生呢，他是在脸书传信息给我说，老师，我想要学中文。那我了解他的情况，他想要学习什么之后，我就说好，
然后价格方式什么都谈好了，那我就跟他约定时间在线上见面。那这个情况就比较单纯，因为是在线上嘛。然后呢，当上课的时间一到之后，我就打开摄像头，然后就打开麦克风，就说：“来，我们来上课吧。”对啊。然后当他也打开摄像头的那一瞬间啊，我吓呆了，裸体，没穿衣服懵了，裸体，一丝不挂，一丝不挂，而且他先故意这样站远。他的意图就是让我看到他的上半身，他全是对啊。然后我说：“赶快穿衣服，你在干嘛？”你还要跟他交流一下。真的，我知道他中文还不错，我用中文跟他说的。他说：“老师，你想看吗？我可以给你看更多。”他用的比较没有那么流利的中文说的。但是你们之前没有就是我都不晓得他会给我。那你之前是认识他的吧？没有认识，都不认识他，完全不认识。我只是在传信息的当下确认他的学习需求之后，我们那时候是第一次碰面。对，所以他就这样子上半身，然后他说了：“老师，你还想看更多吗？”我说：“你在干嘛？赶快把衣服穿上去，我们要上中文，你不要这样子。”然后他准备要站起来了，他准备要站起来，我说：“你不要站起来哦，你站起来我就把摄像头关掉。”然后他就没有站起来。所以你们继续上课吗？在他一丝不挂的情况下，我们就不当然没有。我就说，如果你要认真的上课，请你把衣服穿好，然后我们就好好的把课上完。然后呢，他就说：“老师，你真的不想看吗？老师，你不想要吗？老师，我真的很想要。”然后我就什么？我真的是很尴尬。如果我就关了，因为我受不了这种尴尬，我不晓得那时候为什么我一直很想跟他聊天，所以我没有把摄像头关掉。但是你还看到他。我觉得我抱持着一个这个教育者的一个心态，就是就算在这个时刻，我也要有教无类嘛，什么样的人都要教呢？对，在这个时刻，我还是要教你中文，怎么样去说拒绝人家这样子。对，然后我就说赶快把衣服穿上。我心里想的，我没有想别的，我没有去想那些方方面面的东西。我心里想的是，我在教你用把这个句型，赶快把衣服穿上。然后天，但是他的言语一直是很挑逗式的，很那种，我怎么一直站那么远？赶快回来。对啊，我就说，然后然后我就说，然后他的言语一直是这样。老师，你想不想看？你真的没有兴趣吗？我真的很想要。他说他一直想要这样子很久了。你们聊了，茶叔可能声音有一点小，可能要近一点。这样可以吗？对，我就说你先把衣服穿上再说吧。跟他讲的很多，他突然就站起来了，他下面也没穿，他就是想要给你看全部。对，我就惊呆了，然后我就说，那我们以后都不要再上课了，我就把摄像头关掉了，然后我就退出。这有些人是有裸露癖的，有可能吗？可是那个当下你会吓一跳。对，肯定会吓一跳。退钱吗？他有要求你退款吗？没有，他精神损失费。对，那个他后来他已经汇钱给我了，他也后来也没有再跟我联络了。对，那以茶叔这么看了这么已经历经很多世事了，所以李茶老师看到那个当下是没有，当下是还算蛮冷静的。但是那个我关掉摄像头那时候，我觉得我发现我在喘，就是很紧张，然后其实蛮震撼的。对，对，就是没有想到上个中文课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对啊。然后我心情是很激动的，然后我就想，天哪，不会再遇到这种事情吧？当下是真的蛮震撼。我真的是资深老师了，为什么你讲的经历我都能你都有吗？你也有吗？啊，贝叔，你也遇过，就是摄像头一打开就是裸体的学生？不是，为什么我的学生都要做铺垫呢？都是先让我特别信任他们。他是喜欢你了，不像我就是第一堂课就这样，你是很多堂课。对，我有一个这个同志的情侣就是两个男同志，然后他先跟我上课，我们上的很好，然后他又请他的伴侣跟我上课。这两个我们都是一起吗？一起吗？他们住在一起，但是他们都是1对1跟我上课。然后我们这样上了3个课时包吧，30多节课都过去了，就是30多节课啊，30多节课啊，就是每次就是我的学生
都万事说大吉。你是知道他们的身份嘛，对不对？我是知道的，他们都互相都告诉我了，他们是那个同志伴侣嘛，然后就是上课的时候，突然有一天上课的时候，就是一个学生就说：“哎，老师，你想看一点不一样的东西吗？然后我想给你一个惊喜。”那我跟之前跟他上课都就是也是建立了信任感。他说惊喜，我也不会想到他给我看的东西，我也不会想到就是对，跟那个身体有关系，性爱、身体有关系的事情。对，我就说好啊，快让我看吧。然后就是我觉得太天真了嘛，对。然后我说完之后，他说：“那你等我一下。”然后准备一下，对，然后他就把那个摄像头给盖住了啊。然后等他再把那个摄像头再打开的时候，我就看见就是他的伴侣躺在床上，然后一丝不挂，然后他也是一丝不挂，然后他去就是给他伴侣做口交。不是他俩演给你看哦。对，然后我当时就是开放了3秒吧？钟，我开始就是没反应过来嘛，嗯，就是等我反应过来之后，我就马上就关了啊，因为我真的不知道该说什么或者该做什么，我就把视频关了。我可以理解你的心情，因为这两个学生是你很熟悉的学生，对，你都教了30多节课了，对，都很正常。对啊，就已经认识了，而且就上课聊很多，然后你是不是给人家信息有让人误解的地方？觉得你会可能想了解这方面的东西？没有啊，就是突然就是说，哎，老师，我想给你一个惊喜，给你看点东西。有时候有些情侣会比较喜欢惊喜感，这个是有的。我觉得他们可能就是想找一些刺激吧。他们两个在一起可能生活挺平淡的，然后他们不是你刚才说那个什么把这摄像头遮住，我脑子里就突然出现一个声音，一揭开，咔嗒，就是。咔嗒是什么东西？之后是什么？英语里面咔嗒不是这个惊喜吗？不是都有这样的一个声音词吗？不是这个吗？是不是惊喜了？是惊吓啊！惊吓是惊吓。所以Ben叔在看到这个景象之后，把摄像头关掉，以后就没有。然后我也没有问他们你们为什么要这样做，我就直接就把他们拉黑了，直接拉黑，然后所有的联系方式拉黑。他课时包还剩6、7节课吧，我也没有退，我就不管了。就他们也没有再跟你联络了，也没有再联络我，也没有。他们知道你不喜欢，肯定也不会再知道你不喜欢了，不会再打扰你。但是我觉得他们也在试啦。如果Ben叔是露出哇那种表情的话，那说不定他们就觉得他们可能找到。但是我是在线啊，在线就对他们可能觉得会找他们好像找到同好或什么的之类的。对，我觉得他们可能也在试。就像你说是可能他们自己平常已经没有激情了。通过这个，他们是10多年的这个伴侣了。这个其实跟是不是同志没有关系，可能男女朋友也是这样子。对，他们觉得有意思吧，可能刺激到他们，让他们更兴奋呢。所以灿叔当汉语老师其实会面临很多考验。对，真的是我完全没有想到过，真的有这样的的事，我也遇过，我也遇过。你也遇到过吗？我今天遇到过什么？我何德何能，今天能听到这么多故事？我何其有幸能够听到这么龌龊肮脏的、这么诡异的。我遇过。茶叔说完这句话，我又想到下一个故事。下一个故事，哎，那贝叔，我们来接力哦。我先讲一个。接力，我就听，我把耳朵拉大一点了。但是我遇到的这个是一个从我在脸书上直播课之后，就一直在关注我的学生。哦。然后所以也在留言，你们也留言互动过是吗？我不能说太多，但是这个学生是从我几乎一开始上中文课，他就在关注我。你是在脸书上就是直播了很久，再转到 YouTube 上，对不对？对，我在脸书先直播大概快1年才到 YouTube 去，对，所以这个学生从脸书我直播就开始关注我。然后一直到我那个油管，那我其实我的感觉就是他是一个很棒、很熟悉的学生，熟悉的陌生人，熟悉的对，因为也都是在线上，也算是陌生人，对，毕竟不用那么熟悉，但是知道有一个人的存在，然后后来
说起来好怎么了尴尬。后来笨叔，咱来干杯，干杯，来碰一个啊！我今天没有泡咖啡。吃这其实听起来很诡异啦，就是说，他后来去旅游，去旅游完了，又去某个国家工作了大概2年，然后呢，在疫情很严重的过程，他也经历过了。也就是说，他在我做直播课的这1-2年间，其实他经历了很多，然后他也在国外工作，然后生活在很困苦的环境，因为你去国外都生活要比较辛苦一点。就有一天晚上，这大概是2-3个月前的事情。有一天晚上，他就传信息给我说：“老师，你还在线吗？”然后刚好我在线，我就说：“哎，我刚好直播完了，我在线了。”他说：“老师，我想跟你讲。”我说：“什么事啊？你尽管告诉我，没关系。”他说：“老师，我喜欢你。”平常也联系的是吗？他偶尔会传信息。对，你怎么知道他的故事呢？对，他偶尔会传信息，然后告诉我他的生活这样子会。那其实很多学生都会跟我分享他的生活，有时候传信息，只是我不会很快的回复他们，我就可能一个 OK 好那样子，让他们知道有个理查老师在那里，好像有个分享的对象这样子。所以他就说：“老师，我喜欢你。”然后我说：“好，我也喜欢你啊。”我以为他是那种就是学生喜欢老师那样子。我说：“我也喜欢你啊。”大家就是那误会了这个，让这句话是不是？网上都是他中文非常好哦，网上都是好朋友嘛。我们是传讯息而已。我说我也喜欢啊，我还补一个，我喜欢每个学生啊。那你其实听到他这句话的时候，其实你心里已经咯噔了一下，肯定知道他不是那么简单的吧？没有吗？我没有，应该没有吧？这个一个学生说我喜欢老师，应该还好。我觉得外国人说喜欢是很那你可能是因为对他是外国人的话，可能是这样。要是中国人的话，我觉得我就会。那当然，我礼貌上我也表现我的热情嘛，所以我说我也喜欢你啊，我喜欢每个学生。他说不是那种喜欢，然后老师我爱你很久了。我把这个升级了，把喜欢。我有点 what 那种，我说也可以啊，我爱我的老师也可以。我觉得，然后我觉得有点不对劲，可是我还是要 double check 一下嘛。我说爱我很久了是什么意思？他说我喜欢你很久了，我情感上爱你很久了，然后我就明白了。我说啊，你是说就是像一个 couple 那样的爱情吗？他说对。我说啊，可是我那时候不晓得怎么办呢。我就是觉得遇到这种状况，我要。但是你们是发信息还是视频？信息。幸好是信息，我不敢跟他。如果我知道这个状况，我是不敢，我也不太喜欢。对，已经知道的时候，我就不太想要跟他面对。如果是我不晓得的状况，我觉得 OK， 我们可以视讯一下，练习一下中文什么的。对，然后那你怎么处理的？他说他喜欢我1年多了。他说他每次去那个国家，困苦的工作的时候，就会想到我。我那时候说你到底什么时候开始喜欢我？他说从我一开始的那几集开始，就第一眼看到我就喜欢我了。然后你知道理查老师是那种完全不可能有女生喜欢的那种老腊肉嘛，所以我是无法想象会有一个人喜欢，然后是从第一眼看这个老脸皮，第一眼看就喜欢我。我刚才没记错，你说的是一个男生喜欢你对吧？对，男生。然后我就说我不喜欢男生的，所以可能就我也不太，我也怕伤他的心啦，毕竟是蛮熟悉的人了。对啊，我就说，所以就我们还是可以当好朋友，或者是老师学生的身份可以。对。但是你要那种方面喜欢我可能没有办法接受。对，然后他就突然静了很久。然后我觉得我可能伤了他的心了，我说没关系，反正我们就是好朋友啊，也是好老师好学生，就是这样子。我说我的态度就是这样子。他说好，老师我知道了。然后后续其实还有后续呢，就不联系了吗？他一直会传信息来，但是我心中一直有个疙瘩在。对，我会回 OK good，你好吗？你现在在
工作的怎么样啊？我就是一个老师的身份去关心他了。对对对。然后他就越来越，反倒像得到了暗示一样，是吧？得到了这个。不是他，我不晓得他就是觉得他告诉我他越爱我越深他可能感觉你没完全拒绝他，我是这样。对他可能觉得我还是有关心的言语，但是我是不想去伤他的心。对，然后他就觉得，他就说老师我真的很爱你，我越来越爱你，然后几乎常常传讯息来，就是用那种爱。可是你已经很直白的告诉他，我其实很直白的告诉他没有希望了。对，所以我那阵子一直，我不能说苦恼，这件事情不会苦恼我，但是我就是觉得有一个人在那边，然后我不晓得要用什么方式去处理这样的事情，然后我也不想伤他的心，但是他似乎又觉得他内心的那种情感越来越汹涌，可能是他自己营造的吧，他自己有个幻想在。你可以把这期的链接发给他，他就知道你真实的想法。他应该会看，对，然后一直到后来，我完全拒绝他，是因为，他发了一些不该发的照片之后我就彻底的不跟他联络。这种女老师也会收到很多类似的图片。对，然后因为那个已经是 over 了，那个我觉得他已经过界了，情感已经过了。对对，开始的话是一个表白，但是这个就我再怎么往好处想，都他的那个情感都已经过了，过于泛滥，或者是他无法自控了。所以当我看到我看到那些照片之后，我就断然的就不跟他联系了。对啊。这个过分了，那表白我觉得没问题，但对，虽然是照片我觉得表白，反正我们在线上你也不可能怎么样。但是如果你让我看到一些我看起来我看了会不舒服的东西，或者是我不想要的东西，那我觉得就算你是个很熟悉的朋友，我觉得还是不适宜再这样下去。所以我后来就因为这样没有再跟他联系。对但是我也有收过不雅照。那么这两个趴之间转换这么顺利，直接从那里就跳到这里，无缝接轨。无缝接轨。变叔，我认同你。对，我不晓得其他的汉语老师啦，我觉得在我教中文的历程里，是常常会有这种不雅照的事件。有时候学生传个不雅照给你，他马上就老师抱歉，我传错人了。我常常收到这个不是那个，这个绝对不是传错，不是那个学生的不雅照，就是一些不雅照，不是他的明白，但是会有，就是我觉得这是我跟Ben叔一样，是这个事情偶尔是会发生的，学生会记。对，它不是常常发生，就是或者也不是故意的，或者是故意的，我不晓得，但是就是会有。我的这个不雅照真的是觉得就是让我今天正确三观了吗？你学生们会不会觉得不过在这里茶叔先声明一下。对，99%的学生都是好的。是的，我们说的是这个特例，我们说的例子都是特例，没错。我们不是在贬低学生们，没有，我们没有，我们的举的例子都是极其特别的，对，特别的例子，让我们比较难忘的。所以各位同学，你们不要觉得我们是这么差的嘛？没有，我们是举一些特例，大部分99.9%，大部分的学生都是，大部分大家还是想学习而已嘛。没错，对，好，那Ben叔我们已经讲完了，换你分享那个。没有，我就是补充一个不雅照，就是我最近其实是上个月2个月以前收到的一张不雅照。因为有一个学生他总是给我在微信发那个作业嘛，他说老师你帮我看一下作业，然后最后一次他发在我这个就是拉黑他之前的最后的一张作业，跟平常一样啊，就是我就把作业打开，然后我就认真的读他的作业，然后他的这张照片90%的部分都是作业的那个白纸在桌子上，然后剩下的10%就是正好是桌子下面。然后如果你看那个桌子下面的话，你就看到他下体就是没有穿内裤，然后你可以看到他。女生还是男生？是男生啊，所以你就可以看到他的生殖器的一部分，所以就他是故意的吧？故意的吧？
我觉得应该是故意的。我觉得应该是故意的。你发给一个人作业，一定会自己检查过嘛，不可能会让这个纰漏出现嘛，对不对？对啊，肯定是故意的。或者谁发作业的时候不穿衣服发作业，我觉得有点没有吧？不至于，不至于。对，所以很多看起来不经意的东西都是故意的，好像不经意的，对，所以不经意都是故意的。我觉得是经过设计的，它会让你能看出来是什么。那个Ben叔，你后续怎么处理这个案件？就拉黑了吗？不是，我就没有提这件事情，然后我改完这个作业之后，我就说啊，我们的课上完了，然后我以后特别忙，没有时间再跟你上课。OK， 婉转的拒绝他。对，然后再过了1个月就拉黑了，就这样。你还过了1个月再拉黑，我就完全没有提这个事情。我觉得如果我提了，会让他彼此也尴尬了。不是尴尬，我觉得他可能想让我提这个吧。他既然都敢发，他应该是想引起老师的什么反应啊，或者是问他讨论，所以我不想让他满足他那方面的想法，所以我就这是就无视这个问题。哇我感觉既然教中文对男老师都这么凶险了，对女老师肯定更甚嘛。对啊，而且做 YouTube 的做这个网红的女老师，我觉得他们应该天天，如果是一个长得很漂亮的中文老师，肯定天天都有这样骚扰的事件吧？肯定会有。像我们男老师都有这种经历了，更何况是这个线上的比较有名的。这期好可惜没有请到女嘉宾。这个视频艾特一下女老师，让他们来给咱们回答一下。对。或者大家在生活中，我觉得不只是老师吧，应该对每个人可能多多少少职场啊，或者生活中职场上一些性骚扰啊，或者是会有，真的会有。这事情，因为我觉得，我觉得我们在谈的不是就是这些个案了，而是说其实学生们或同事们可以表达自己的情感，但是不要让对方不舒服为标准，对不对？如果你让对方不舒服了，就等于你的作为、你的做法可能太超过了。对，因为要适度，就是要看好那个底线在哪里。对，有一些底线是不能破的。对，因为我觉得中文老师，我们最基本的使命就是教中文嘛。那如果你超过了这个范围，如果你的目的是交朋友，当然 OK。如果这个中文老师也愿意跟你交朋友的话，这当然没有问题。但是如果超过太多这样的一个任务，包括学习中文或教中文太多这样的任务，那我觉得，而且到达对方不舒服的程度的时候，我觉得就真的是不太适合。所以最后灿叔发表一下听后感，然后和灿叔，你觉得这些案例是很平常的，还是有一点很耸动的？你自己的自我感觉呢？我觉得吧，就是灿叔应该没有这种经历吧？我没有，因为我没有教过中文嘛，我没有真正1对1教过中文。就在就是对我的职场而言，我觉得我的职场还是相对比较的平顺，没有那么多这些东西。但我也知道这个世界它也很复杂，确实很复杂。我们每个人可能，就像你说，一开始笨叔说有这样的经历，其实可能有些老师还挺羡慕的，我说，但其实你要换位思考一下，确实，比如说，因为笨老师是个男生，大家其实默认一下，男生可能相对会比较强一些，对，会觉得没有关系。但相对你要比如把笨老师想象成一个女生的话，会觉得真的是很凶险。比如说那个外交官是个男的，那其实就大家就能发现危险的所在了，其实真的是不一样。而且我觉得这个事情，当然其实对我而言也挺震惊的，你们竟然就有这么多经历。我吃瓜吃的挺饱的，当然。醒了是吗？刚才你说午睡，午睡早就醒了，我已经很清醒了。听到第一个啃脚皮的就醒了。其实真的脚皮那个已经抛出九霄云外了，后面几个更震惊，后面更劲爆，对不对？对。但其实像我理查老师也说过，其实学生们99%以上都是真的就是好好学习而已。我们要声明一下，对，这些只是个案而已。你们一个学生，我觉得对，我们未来会做一期关于很棒的学生，也会好学生的，可以。对，大家保持警惕吧，就是无论你多么信任一个人，可能
他有你看不到的一面，所以大家就是随时随地就是不要过于相信人，一定要保持警惕。我希望大家，特别是在网络上，其实真的是因为对，我觉得其实可能一些学生，大家其实我们每个老师啊，都是在网络上，其实也是展现一部分的自己而已。他不是，其实我们在网络上其实是一个虚拟的形象，并不是我们真实中100%这个样子。对。我们也是坏人，所以大家也不要就是对，不要轻易的就陷入了。对，就3个坏大叔。其实我非常认同灿叔说的，对，我们老师们在这个屏幕面前呈现的是我们教学的样态跟气质，但是实际上我们在日常生活，我想我们大概都不是这个样子。我们有我们的个性，跟我们有我们的喜好。所以这个，我觉得学生们，如果你喜欢屏幕前的这个中文老师的话，你就要想一想，他的个性真的是这样吗？你喜欢的是这个人，还是你喜欢的是他教学的样子而已？对，所以我觉得学生们也可以去思考这个问题。一旦你想通了这个问题之后，说不定你就没有这么喜欢这个老师了，你会比较专注于学习。然后我们都是人啦，其实我们都有自己生活上的。茶叔，你在让我们脱粉吗？不会，我们不会脱粉。对，因为我觉得，我觉得如果你以我的立场哦，如果真的学生，你们会怎么做？如果真的有一个学生在情感上是很喜欢这个中文老师的，你们会鼓励他们表白吗？不鼓励，不会啊，不会，对，还是隐藏自己的爱意。我就像我刚才说，其实老师在网络上他也是一个虚拟的形象，并不是100%真实。但话又说回来，就是我们3个大叔，其实在大叔中文里是最接近真实的状态。我们基本上对，我们什么都敢讲，对，所以我们也没有什么包袱。对，其实我觉得我个人并不排斥学生跟老师谈恋爱，但是我认为是在彼此越来越熟悉，然后可能有相处过的基础上，互相有好感，我们在感情上增温，然后一直到达恋人的程度，我并不排斥，我觉得也很好。如果双方都觉得对彼此感到很舒服，我也不排斥。但是我觉得一定要你去慢慢熟悉对方，要有这个相处的过程，而不是你是一个欲望上的喜欢而已。因为你是欲望上的喜欢，你只展现出你的欲望跟比较情欲方面的东西，我想大部分的汉语老师是没有办法接受的。对。茶叔好会总结，对吧？佩叔，你没有办法接受吧？满意？没有，不要问题了，今天这集够了，今天够了，就是完美的收尾。刚才升华了，我觉得。对，可以了。大家有什么经历就给我们留言，告诉我们。然后可能我觉得学生会遇到一些很爆笑的汉语老师，也欢迎你们留言。对啊，也可以。对，不一定是学生做出一些脱轨的行径啊，汉语老师可能老师做出脱轨行径。对，要是有哪个老师，你们可以举报一下。你们就写叉叉老师曾经怎么样啊？对，可以啊，可以留言告诉我们。你要是你的经历特别好的话，我们下回邀请你上来。对，也可以啊。我们3位大叔特别爱吃瓜啊。是的。那跟大家说再见了，下周4我们再见。好，OK，拜拜，拜拜。